因为这种名啊，菩萨问名，我们很不容易名。所以现在我们这个有种种烦恼，原因就是不明，明了烦恼就没有了。所以在这个经文呢，用种种的比喻、比方。形容，目的就是要明。往往在形容当中、比方当中，如果你不细心的话，不用那个心去审谛，审呢是审查，谛呢观他那个道理，不容易进入的。那你把它在你一生生活当中，就是吃饭呐、穿衣啊，你用心观察一下，观察一下，有时候是惯性，惯性嘛，每天到时候一定打板吃饭，早上起来这是惯例了，习以为常，突然一改变，就是你在生活当中啊一改变。那你要不习惯了，惯了啊。如果你在家中，在这个没出家之前，生活的习惯，跟出家之后了的生活习惯，那这两个是不同的。在家庭，一天跟你共住的，都是自己的六亲眷属，人出家了，到了寺庙里头来了。那在生活的同住的人都不同，这个好像是很疏远，在家庭从小到大那好像很亲，很亲近，但是你住久了，这个很亲近，那个就疏远了，你这个世间法跟佛法，你要经常观察，观察。如果你把它隔离开，隔离开就是世间法是世间法，出了家的时候，出世间法是出进世间法，那你没法进入。要不在家跟出家是一样的，法是一样的。我们看这些个变化，咱们讲这些个道理啊，就看这人的变化。我那没出家之前，刚到北京，因为我看见梅兰芳，梅兰芳，那时候他就将近60岁了，哎，他长得一脸串脸胡，简直是个老头子。但是你看戏，他一上戏装啊，胡子一刮，他本来是个男相，变了女相了，比那17、18岁的姑娘，还美丽，脸上嘛就是化成一些胭脂粉呢，很厚的，在戏装上，你说这个是真的是假的呀？当然是假的了，戏装不是真的。做戏装这个是真的是假的呀？这个一般人就认为这是真的了，其实这个还是假的，假的。那现在他死了，假的也没有了。
在这个道理下，每一个人都是是的，都是是的。像我们这帮比丘尼道友，你一落了法了，你自己都感到变样了，变样了，不是原来的样了。在家你穿上这个服装，这个服装，那没见过这个服装的地方的人，看见咱们，你说他怎么样看法啊？你从这些世间相，你体会，体会，去思维，道是真的，道是假的。这个整个世界现在打仗也好，说飞机了，这兵舰了，都真的假的？这是现实事物，现实事物。这个现实事物以时间的变化，再待五十年又是什么样子？是吧？从这个道理，你又来听这段经，问明白，怎么样能达到明白？你身处什么地方来的？死了到何地方去？是大问题啊！为什么在生的时候，什么都放不下？人都死了，什么也提不起来。你反复这样思维，多识出智慧，不明白啊，你多想想好了。因此我们再把这个文殊菩萨怎么样问的，觉首菩萨怎么样答的。文殊菩萨问佛子啊，这是成觉首菩萨了，心性是一啊，云何见有种种差别啊？那心性就不是一了，问号是这样子，心性是一嘛，云何要见有种种差别啊？哪些差别呢？所谓往善取生，往恶取生啊，眼耳鼻舌身意诸根呐，有满有圆满的，都具足的，有啊缺陷的，同是一样受伤，但是有同有异呀，有的生的母子很平坦很顺利，有的生的母子很不平坦很不顺利，乃至端正丑陋苦乐不同，都是差别法啊。文殊师利所问的心性是一嘛，为什么有这些差别呀？造的业不知道为什么造业，业不知心，心也不知道所造的业，造完业了再受报，受种种的差别报，受不知道这是报，遭报应了，遭报应了，报也不知受，心不知受，受不知心，说因缘所生法，因并不知道缘，缘也不知道因，字不知见，景不知字。文殊菩萨问了这么多，每一句就是个问题，答你。答是智首菩萨答的，觉首菩萨，我已经想到净恒品去了。觉首菩萨答的时候说：“仁者呀，你问这个道理呀，你当然都懂了，比我懂的还多呢。含的那个意思，含这个意思了。十首菩萨都是平等平等都知道。说你问这个意思啊，是来让一些那个迷惑的众生，不明白的。”让他们得而知晓，
但是我可以入理答，你问的是很多都是事，心性是一是理，但是以下种种的分别都是事。那我现在用理答，理能显示事呢，所有答这些问题加以分别加以解释，事还归于理。因为我入理答，希望仁者嘛，成长为如舍利菩萨，尊称了为人应谛听，为愿呢，仁者，你入理的听，我是入理的答。入理答就是性，其实文殊师利菩萨也是从性相，从性上问，性是一，为什么相有那么多不同？这个大理如果我们答说人是人不是人呢、啊？说这个是人不是人？说这个不是人是马，通得过通不过？明明是个人，为什么说他是马呀？那你讲个道理听听，就是这样含义了。对，同时从理起问，以事还理，答的时候啊，是在四项分别完了进入这个理体。要性答呢，告诉你们，诸法无作用。你无有体现，诸法是种种样样的，说你所见到的有情的无情的，乃至花啊，乃至垫子啊座椅啊，就是一切一切相吧，无作用。你难为他什么，让他做个服个什么物，他服个什么物，他没有作用的了。但是各个不相知啊，为什么他不相知啊？因为他没有体现。他不是有情的，没有体现。其实这一句话就总答就完了的。问那个性本来是一啊，为什么有种种变化，真正不通啊，性随是一呀、啊，它是因缘而生起的就不一了。这不一的这一切法，幻化的、没有的，还归于一。这就是因缘所生法，我说即是空，空的没有一切法。这样答着看着是很简单嘛，不能进入，说答的时候也很复杂，要把这个体呀、啊，把它开阔起来，那就复杂了。你怎么样理解呢？就从你自己说吧。要一个人具体的，具体的我。你从前也你也没这样想过，要把它分析分析。分析分析，你的就是人的身体吧，零碎太多了，就是一个机器啊，大家知道很多零件吧，就那个表很多零件，你还不晓得你的身体零件多得很。早生脉长，脉转筋摇，心肝脾肺，你想想吧，你想过吗？不是说别的你没想过了，你看那眼皮底下、眼皮上头的眉毛，你也不知道好多根儿，你知道你头发有好多根吗？你想过吗？它怎么长的呀？
当那女众啊没出家以前嘛，啊洗洗头就是了。现在让你剃了，剃光了，你这指甲盖为什么它要长？长出又是硬的，它又不是圆的，它怎么长的？这叫找生。指甲盖脚脚趾盖，隔几天得要搅一搅。为什么它要长？这找生。你的里头皮肤底下的脉，筋脉，它是摇动的，它不会停的，一直都不会停的。停了你就麻烦了，停了你就没办法作用了，你知道吗？皮里头的，皮外头的。要问你说你身上有好多汗毛，那是那就没办法答了，谁也没数过，这好是好多汗毛。说早生脉长，脉转筋摇，所以这些东西啊你都不知道，就是零碎。这些零碎啊缺一个都不行，你运作就有困难了。不但缺，哪一个不灵活就害病了，病了，这是你看得到的。心肝脾肺，你看不到啊。这是个零碎。你说这一个人，就咱们自体，咱们自己有好多零碎，你还不知道呢。这样的组成的。组成的不是真的，全是假的。就像我们打个桌子，我们盖间房子，有时候它比你身体寿命还长些。你住完了，你死了，你儿子就住这一间房，还能传几代人都能住。但是你这个肉体不行，不行。你先把近处观察了，把你自己的分析，就换句话解剖。因为那个时候，我有个医生弟子专门解剖的，想他的关系，我看见他解剖人体，看见他解剖的人体一件。所以带那个医生解剖人体的时候，当他动手术给人开刀的时候，他没把你这个人当个人呢。如果把你这个人当成人，他不敢下手。为什么医生他不给他自己的亲人，他爸爸妈妈或者害病，他不敢给他动手术啊？他要想这是我妈妈，麻烦了，刀下不去了。啊，你看那个解剖的或者那医生治病的，他把你周身都给你糊上，就把你那个伤那个地方，他要解剖的露出来，他拿刀给这儿，他像咱们在厨房那个切肉一样的，他没有当成。如果他心里头一转化，他治不了了。因为什么呢？这个你所治疗对象，他在你心内也在你心外，你根据现实啊。你说你的心把你这个肉体，把你这个眼睛，把你这个鼻子当你的心内也当你心外，你平常可以这样参吗？就是外五行，手啊脚啊，你说这手脚在你心内，在你心外，那我们当然说在我心外了，不对，你心要指挥他，说你心想动，他才动，你没指挥他，他不动。有人指挥失灵了，就是他有了毛病了。你的心不是那么灵活的。到时候不灵活了，指挥不动了怎么办？找医生，这叫病。
人家每天都入室吃饭，都入室排泄，都入室吃入吃。他突然间，他不听你指挥了，他一天要排泄好多次。你控制啊，你控制不了，控制得了吗？这叫病。嗯，无缘无故的这儿长个包，脑壳长个包或者长个疮，那地大不调了。排泄了，你水大不调了，嗯，说鼻子火冲破了，或者火大了，嗯，那个火大了，火不调了，嗯，地水火风四大不调，每一个不调，一百一病，是诸法自己升起的吗？有这个作用吗？诸法自身没有作用的，是因缘和合，你健康成长，和因缘一出了问题了，那身体上火大偏多了，发高烧了，水大偏多了，泻肚子排泄，水肿。地大偏多了，长疮，长疖子，这儿冒一个包，那儿冒一个包，地大偏多了，对，风大偏多了，中风，所以说地水火风四百四病，这是佛说的啊，佛说教什么的，你懂得这个道理，为什么呢？知道诸法建立到什么上头。有建立上没有上头，因为没有才说有，诸法是缘起的，有缘起法没有质体的，很多缘促成的，所以叫性空。因为空才能建立诸法，不空你怎么建立啊？对，性空缘起，缘起性空，这文字上你听了呀，不大懂。还有，菩萨问明，本来是加了些个比喻，用水啊，用火与用风啊。我想，如果大家没这比喻，还明白些。这一比喻啊，你反倒糊涂了，莫名其妙是怎么回事儿？就不明了。如果大家学《黄眼睛》，会看看书抄，或者看看书，行政果子先著书啊。他弟子要求他呀，这书太深了，又来抄。我看呢，如果初入门的，越看越糊涂。要直接看经文呢，那很简单，渐渐深入。说你学习时候你得有方法，书和抄就是给你分析，帮助你不认识的来给你分析。因为他们那些大德都是在唐朝，那文字啊，那是文字，跟我们这文字在显理时候，他有时候很简略，用一个字，你根本不知道这个字什么意思，连这个字还没认识呢，这个字所表达的你能认识得到吗？你更认识不到了。所以啊，是越看越莫名其妙，本来叫某名反倒不明了。但是我们有些道友读华严经读上一年两年了，他就产生一种小明，没有大彻大悟吗？当你遍读两遍读十遍理解不但什么，但是你读到一百遍一千遍是到一万遍，你自己就得到他的道理了。对，那么文殊师利菩萨启发我们众生的信心，
连信用，这一品都是以文殊菩萨来方便慧为本的，以慧为本的。嗯，对，你学习时候有耐心，耐心呢，就是你的心呢忍耐，一遍不懂看两遍，两遍不懂看三遍，或者再问别人，问那个懂的，对，或者同学之间互相检讨、研究、讨论，能够进入的，能够，那个叫什么呢？叫增加你智慧。那这一段文殊菩萨的问答，文殊菩萨他自己，他这个大智慧，他这对这种的这个含义呀、啊，所以显义呀、啊，他是，当然他是明白了。他为了让一切众生都明白，这些大菩萨互相的问答，就是表示让众生能够在他问答当中增加我们的智慧。这是一种那个大慈大悲心，叫弘法利生。但说的诚信而说，诚信问就称理性问，答的入理答，理能够显示，事能让你还悟得理，这样就通顺了，通顺无障碍，无障碍就明白了。明白什么呢？没有生老病死。那是我们自己现身所受的，像我们在生老病死当中所受的具体现实啊，不但有，而且很深刻的有。说他没有啊，不相信；说真的不相信，说假的嘛差不多。为什么现在我就是在假的？因为要说我们的所造的业，说你所做这个业啊，就是苦的根本，你不造业就不苦了。谁能肯放下不造业呢？能放下不造业，那个就是菩萨了。那么要达到的目的，让一切众生不要造业了。但是不要造业了，一起进入呢，那就好了。那你造善业，不造恶业，恶入恶业是进入不了的。那恶业要受报，善业受报不？善也要受报，那是好的报。人人不要求幸福吗？求快乐吗？那受幸福的报，快乐的报，不是苦报。受，领那为业。受，谁都愿意受乐，可不愿意受苦。这个道理恐怕大家都通得过的。有人想害病的没有？我看一个都没有。历史上人物不论多大英雄豪杰，要提到病啊，没办法了。一病啊，他枪也举不起来了，刀也抬不起了，手都抬不起了，还去跟人打仗吗？只有当俘虏了。而且病很多，也不是佛学佛的佛教授我们教导我们，我们才认识什么叫病。什么叫病啊？贪嗔痴慢疑身边戒禁邪，这四样东西啊，生起了无穷无尽的病。对啊，你有个肉体，
刚才我们讲啊，地水火风，一个有一百一，四大种，四百四病。种子就是这样子，一定要生病。生的苦你不知道，老的苦你不知道，你瘦瘦就知道了。现在要跟你们说八十岁事儿，我们这有一老居士嘛，可能领略到了老了是什么滋味儿。老了本身就是苦，生老病。老了不害病很好的，那个病啊不分别了，小孩生下来，奶奶在胎里头，在妈妈肚子里就生病了，生下来就治病，这也有啊。生老病死这四种谁也脱离不了，但是它都是假的，缘起的。当你受这个时候，你受不知报，这是报，报应。报什么呢？报你过去所做的，过去生所做的。在你受的时候不知道这是报应，这就互不相知了。所以文殊菩萨问的啊，就是很简单，说性体是一，为什么有这些差别呢？觉首菩萨答的也很简单，说不错了，法性之一了，但是所有一些种种相相的，这些现象怎么产生的？答复这些现象怎么产生的？它又怎么能够还原？又怎么能回归？因为所有这些诸法，它本身没作用的，它也没有体性的，因此这样子，它互相之间怎么能了解呢？不知道，看来是体性之一啊，那差别太大了，差别太大了，就互相各不相知了，各不相知。那咱们心里所想的，咱心想，咱以为咱们心能都知道，真的知道吗？不知道，因为什么呢？这个心是妄心，妄心，所以他不知道。您再把这个问答的总的情况啊，我跟大家这么介绍一下，完大家在学这个经的文呢，就容易懂一点，这才是开始啊，《华严经》的道理才开始，还没有深入呢。赶你到十住十行十回向，一步一步比一步深。如果你现在没有这个信，你没法进入后头的，没法学后头的经文。前头一开始，世祖妙言呢，如来出现呢，普贤三昧啊，华藏世界啊，乃至世界成就啊，那是举的果德，那是要么信的对象，要么信。那么信就要讲分析了，那么信怎能升起呢？这一品一品一品往下就要你信，光信进入不了，还得行啊。信完了就要得解释明了，要做的方法，做的方法会了就去做去了，做去就能渐渐证入，证入里很多次第，最后才能达到究竟。这是一个从你现在凡夫地一直达到妙觉如来，
这部经学完了，从初开始发心，升起信心，要只达到究竟成就毗卢遮那，当然很深呢。因此啊，在学的当中，有善学，善学啊，就是学的会学，先把学的方法要掌握得住，掌握住。我这段经文你不懂，听了也马糊涂的，讲完了你听起来还是不懂不懂，耐心，我说这耐心是这个耐心，因为都是不懂，从不懂能够渐渐的稍微懂一点，懂一点你有兴趣了，完了渐渐的是深入。就你将出家，出家之后一落法呀，这个庙上的规矩生活习惯跟你以前的完全不也没不一样了，看着还是穿衣服吃饭，穿的衣服样式也不一样了，吃的饭呢要清淡了，没有荤的也不一样了。还有啊，人家做什么你吃什么，你一点选择的力量没有了。你做斋堂，你赶到厨房去说我想吃点酱，就到厨房拿点盐吧，说这个我口味重，你敢去吗？许可你去吗？这不一样了，因为家里都不行了，家里可以跟妈妈要或者自己去拿呀，这就不行了，生活习惯都不同。对，说你想怎么着不行，做不到，这叫规矩。规矩，对，所以你学习也入世啊，你以前所知道的都得放下，那个方法用不上。因为你的学习是分析，或者从你那个知觉感觉，说你这感觉是假的，你所知道是虚妄的，你就莫名其妙了。说你喝水时候说水不是水，你更莫名其妙了。因此啊，把那个习惯变成这个习惯。所以我在答的上跟大家多解释一下，我这又重复说了这么半个小时，目的是什么呢？是大家学能进入，那产生兴趣啊，学的才高兴啊。那天天听着点儿是这个老和尚说些什么呢，完全不懂，不听吧，我常住规定的不听又不行，不像在家的道友们，他听不懂他就走了，那现在我们就没有什么了，天气冷了他该走了，他就不听了，我们不行啊，上课你不来，一回不来，两回不来，到三回不来人就礼骂你了，你为什么不去听课呀，你在屋子里干什么，你烦恼就来了。我来学智慧的，智慧没学到，学习生烦恼来了。因此啊，必须得有兴趣，学什么，把你全部的精力，把你的精神注重在这个上头。是吧？例如他答的是诸法无作用，一切诸法没有作用。这句话懂吗？有作用没作用啊？你只是在相上了解，因为一切法没有体性的，这个无作用是照着体性上讲。什么？它没得体啊，没得体还能有作用吗？有体才能升起相啊，有相才升起作用，才升起作用啊。它没有作用是说没有体现。这就容易懂了。说此不知彼，彼不知此，
诸法互不相知，为什么？为什么各个不相知？没有体现，没有体现的，他就不相知。但你这个体性不是他的体性啊，他那个体性不是你这个体性啊，他做什么事儿你不能了解啊？你知道他是什么事儿吗？不知道。但是这是说虚妄的体，要是达到如来的真体，达到诸佛菩萨大菩萨啊，到了实众，到了发心众，相似的懂得这个体，咱们从学来的知道。知道这个体是什么呢？法身，一切诸法体，一切诸法体是空的。那这个空又是不空，不空。说在此经上讲，空如来藏，还有一个不空如来藏，还有一个空不空如来藏。这种反复循环的道理。但你没能深入，不能跟诸佛同，所以一切法，一切法发着一种种样样的，这个你随便哪一年哪一件事儿，那是哪一件的事儿的法。说这个毛巾法，它干什么的？帮助你打整清洁的，能擦一擦干什么的？那这一法只能起这么作用，它的体呢？体没有，没得体干什么呢？说它可坏的，你把它当垃圾丢到垃圾桶去，没有了，消失了，坏了。说这个人，这个具体的人，有体啊，有身体啊，但是它不是长久的，不是固定的，可坏性的。说它没有体，不是坚固的，不是不可坏性的。你没有体，它能产生什么作用？没体就没有相，没有相就不能产生作用。说诸法无作用，为什么它没作用呢？没有体，因此才说是故彼一切个个不相知啊。这个道理。你要思维这样的观察，文殊师利菩萨问的，说这些个种种的法，种种的法，什么善取、乐取，啊，六根的满、不满，受生的同意、端正和丑陋，苦和乐不同，啊，造业的心，能造业的是心。所造出业来，不知道是心所造的，是业不知心。造完业了，所造的业，你这个妄想心不知道你所造的是时候造了业了，这个业要受报的，你不知道。要知道了时候，不敢做坏事了，就不敢造业了。造善也要受报，说善有善报，恶有恶报嘛，不报的没有，没报嘛，时候还没到呢，到了时候自然就报了，知道他们这个，但是心不知道造所造的业，还要受业果的，业在受的时候，受也不知道，这是仇报，你所受的是仇以前欠的。报的时候也不知道受，那答复呢？就跟他说：“为什么不知道啊？诸法无作用，没有体性的，所以他不知道啊。所以个个不相，已经跟文殊菩萨所问的，在这个偈颂里头就答了。这是受的是那替受说的，但是这个。”在这个解释当中啊，解释很多，因为诸法从缘起的缘，
有种种缘，我们经常说遇缘了，这个事儿像是天上掉下来的，突如其来的，这件事这种事儿没有，它是缘起的，因为我们没有这样分析过，对，如果你分析，不论这件事大小，一饮一啄，喝口水，吃口饭，莫非前定？一饮一啄都有一定缘的。那你不知道，说各个不相知。种种从缘起，一切法是从缘起的，缘起没有自己体性啊，所以各个不相知啊。是解答这个问题意思的，说缘，缘没有体也没有用，清凉大师啊，怕这么不懂，给我们做种种比喻，说河里的水，水没有体用，水有什么体用啊？没有体用，说这个水，河的水，这个河的水跟那个河的水，哪个一河的水，水跟水不相知。形容着我们这个眼、耳、鼻、舌、身、意，各是各。这是根说的啊，各是各。所以它不相知。因为缘起的，缘起的相是假的，不是真的。真的不坏，假的是可坏。他没有自己的力量，就没有自己的弱作用。眼根只能对色，不能知道色，只能对，只能起帮助作用。只能眼根对色，但是中间有个识，识就分别了。色呢，总说是有两种。明暗，他这个识，眼根虽然坏了，识里头有见，根坏了不能见明，他能见暗。你问那些那个瞎子，眼根坏了，说你看见看不见？哎呀，我看见都是黑暗，是见明见暗。这识，识也入神的，它互相不相知，对，因为缘起的是假的，缘起住法假的，就是它是空的，这样来建立的假，缘起性空，这不是讲空性啊。但是空呢，有一种是完空，就是什么也没作用，这个空就是咱们空间。咱们讲这空呢是性空，性空不是完空哦。性空是乘性而起的空意，这个空意啊不空。缘起性空，性不空。为什么呢？它能建立一切缘起法，它就起到体相作用。由于它互相依固，缘起是互相依存的，互相依存的。那互相依存的意思，就是因为有真理，真理啊，咱们经常讲真理，缘起是依着真理而起的，
缘起就发，也讲道理，讲道理。嗯，为什么同样的缘，同样的因，为什么它不起？性空随缘，随缘亦不同，随缘亦不同，生起住法不同。缘不具足，三缘五缘。为什么有的夫妇要求小孩他不生？那有的夫妇的一生生了好多个，说有限制不许生，那是法律了，他跟这个没关系，是吧？没这个缘。谁没这个缘呢？人家这有这么句俗话，这社会上的话啊，但是很合乎道理，很跟佛教一合。嗯，有缘相聚，无缘嘛不聚。那两夫妇和气，那女性是能生意，为什么她不生？缘起的缘不足。什么缘呢？这叫业生。业生儿女是债，得有这个债的因缘，有讨债的，有还债的。下一代是因你跟他有缘，缘生的嘛，有缘。这缘有恶缘，有善缘，无缘不聚。不是你欠人家的，人家欠你的，让你报来了，要还报。说儿女是债，有讨债的，有还债的，无债不来。你要经常道友啊，我们找要下一代啊，为什么没有？我说没有，你不欠人家，人家不欠你的，没有缘。不是说你多生都没有缘，有缘的，这缘不成熟，没遇到。那就到我们庙里来求吧，求观世音菩萨吧。观世音菩萨大慈大悲，那观世音菩萨经常送给小孩送子观音。你求了能有，那是假菩萨的缘，也得有姻缘，有三宝加倍的缘。有讨债有还债的，这个问题很严重。为什么很严重呢？如果我们中国的人情风俗惯性的力量，如果是你连个小孩都不生啊，那不通了。人说你们这家人呢，缺德，断子绝孙，麻烦了，社会上都看不起你们。这也是缘呢，外头的缘储成了你，把这一切法都看着。种种因缘所生的，因缘所生的法呀，不是真实的。因缘所生法都是空的，佛所教授，因缘所生法，我说即是空。以名宗道义，以名为假名，假名而已了。关于这个真和假，在我们脑子里头非常复杂，非常复杂。把假的当成真的，真正的真的啊，找丢得很远了，跟他毫不相干，边都沾不到。咱们学了佛了，这是善根发现，才知道什么是真实的，什么是假的，什么是业障，什么是缘起。反正原生的没有自体的，这个自体是性体啊，是法性那个性体。
没有字体的，他就没有相用了。你说那个水，咱们人喝，水有用处，它用什么呢？能解咱们的渴。水的字体没有什么用处的，只是你把人把它喝了，它没有，它能解渴吗？它没有这种用意。嗯，说因缘相是假的，说缘起的没有力，没有自尊的生存。常注意是假法，不是真法，因为它没有体现，没体现，这叫虚妄缘起。因为虚妄缘起就是显它的体是什么体呢？性空。缘起诸法是互相依存的，缘必具因，因必能具缘才能生起。那果，咱们现在这个人体呀，就说是人体吧，是果呀，是因呢？过去的因，现在的果。这个所果是因缘所生的，因缘本身没有体性的，所成就的果也没有体性。因怎么的立起来的呢？因是果显的，因果立呀、啊。因是用果显的，因也无体性，果是因成的，因无体性。缘是因果立的，果必具因，它也没有体性。但是因没有体现，它怎么有感果的用处呢？果没有体现，它酬答因的能力呢？你去一切事物，你去入世观察。就是水，水什么作用也没有，实在没体现。但是水能灭火呀，如果火灾来了，水大了，不火灾就灭了。它能支持我们人的生活啊。如果没得水了，我们活得成吗？水还是有它的作用，是吧？在这种中间的这种道理，让你懂得这种因缘果报的道理，懂得因缘生起、缘起性空的道理，它要没有用，没有离开又不可得，就是说人呢，他本身没有用，人是依靠这些个缘，人无这些缘，没有地水火风的缘，你怎么生活啊？其实广义这样讲了，对，广义各样讲了，他说是缘起的诸法各个不相知的意思，形容词来做，用这个显来显。而水，水有流动相，有静止相。说火，火有升起，有火焰，有火的熄灭。风，风的动作是靠这个其他的事物显，风自己显不出来。什么叫风啊？对，树动，看着树叶，树梢动了啊，起了风了。得假人得感觉到，风了。他自己没有他自己的印象。大地呢，它有蕴持一些事物的体现，它蕴持一些事物，一切大地都靠地所生长的，
水有流动，火焰有起灭，风有动作，地有运词。这四种法是真妄相续，真妄相续，是真依真而起的妄，妄的是起灭升起，这些妄用都是依真起的，没有依真的法性，一切法全部难立，全没有。妄为依真，依真所持，妄用依真起，妄为真所持。寡说的比喻，它总有十种含义了。寡这个比的水啊，咱们只念它这个前头的十种啊，就说大家思维修的。前流不自流，它怎么流的？那后浪催前浪啊，就是后排催它流的。那前流无自性，因为不自性，他不知道后头的水。他有自性，他知道后头的了。那后流虽然排前流，他不能超出去，绝超不到前流。是后流不能排前流，他呢，他能到前流的位置，又随前流所转。在这句子当中说呢，前流不自流，后流随排前。怎么排前的呢？可以到前头那个位置，那他也不能停，他又流了。说永远不到前流的意思就含什么呢？他到不了位，到位走了，不停的。所以前流不知后流，后流不知前流。又是后流不自流，由前流引，前流引导他往前流，那后流随着前流流。因为前后流都不知道自性，没有自性，所以不知前也不知后，前不知后，后不知前。拿着做比方的，比方母的心呢，看这个比喻，得把比跟心相合呀。他是都没有自性的，都没有体的。前流只能把后流往前引，它不能到后流来，水不是退的，这个道理是懂的了。能排的，能引的，两个是一个，是故不相知啊。能引与所排的是一个，不是两个，所以不相知啊。能排与所排也不是两个，所以不相知啊。能引与所引也不是两个，所以故不相知啊。后排与能引不能同时的。喂，前排引后排，后排跟前排所引的两个是一个，互不相知。所排的所引的不能聚，不能同时，所以不相知。这前后互不相制，制是道的意思啊，不能到一起，是吧？各无自性，由这个无知无性才能永远如是留住。这叫什么呢？不留而留，
我用它比喻合法的说，你的心，你心，我们这个心叫真常留住，真常永远是这样的。你这心一真而起的，说我们这个心妄心，从来不停歇，从来歇。你说狂心顿歇，歇即菩提。如果这个心静止下来了，定了，就是开出明来了，就问明嘛，那才真正能明。嗯，能明，明到这是怎么回事儿？现在我们的心不明，知道你的未来吗？今天不知明天事，是不是？今晚脱了袜鞋鞋，他南方叫鞋啊。今晚脱了袜和鞋，不知明日来不来。到床上睡觉了，袜子脱了，衣服脱了，明天早上回得来回不来，行不行啊？谁也不知道。这叫无知，无知。这一切水本来是这个，它互相不相知那意思。用形容你这个心呢，形容你这个心呢，你前心消失了，后心相续又升起了。后的心不知道前的心，前的心也不知道后的心。说今日不知明日事啊，就是这个含义。是叫无知，无知。那在形容法的。现在的念念生灭，我们的心，我们的人体啊，或者我们的心念念生灭，你知道吗？认识这个生灭吗？生前灭后。前念灭了，后念又升起了，永远不停的，这叫什么？真常留住。咱们人死了，停歇了。咱们有人死灭了，这是错误的。在佛所教授我们的教义，你这个报完了，那个报又来了。对。因中有果，果中又有因。你今生所受的前生的生灭因果，那你今生这个因果熄灭了，后头的因果又来了，因果相续，生灭相续。要生灭不相续，就是断见。常识入世，生灭常见。佛教就要你消灭断常二见，说你看问题的看法啊，看长了不对，看断了也不对，这叫做中道义。中道义，这是用形容词。生灭的前后，说前头灭而后又生，前念起了，后念又升起了，升起这个后念又变成前念了，他又起了，那后念又升起了，念念不停的呀。就是你们现在是用耳根闻吗？是用心闻吗？闻法耳根也有啊，先有耳根，但是你心里要注意啊。耳根闻闻了，你那心里就是分析了。刚分析前句话，我这后话又来了。这个道理懂吧？刚闻的前句话，全过去了，那后的句话又来了。这个中间非常的，说很长吗？不长，很短。
说很短吗？不短。如果我们的录音就停到这儿，总播这一段，它就永远这一段。假设可以显示了，生灭的以后，生灭的以前，前念灭了，后念升起。现在这个念，一会儿变了，前念了，过去了，那后念又来了。当你前念没离的时候，后念在哪儿呢？你不是观吗？思维修啊，念不停的是念不住，就叫念念生灭。又能达到念子、念存，我这个念头就止于这儿了。这叫寂静，这个生出来就是明，明就是智慧，那就是照亮。你这个念，这个知是生灭的，你寂定慧不生灭的，究竟啊，佛字。文殊菩萨大字，像觉首菩萨大字，它是不生灭的。这个水引证这个前流啊、后流啊、不自流，统统都是指你身念来说的。身念也如是。这乃于此前彼后，彼后此前。这么初步佛初步的教义。就是小乘法嘛，是当处的生灭，当处的生灭，不转到余方，不转到余方。但是大乘教义不是这样子了，无性缘起，缘起无自性，原生的起灭，原生的起灭。我们现在是对着你所依的一切境界，我们的心呢，跟我们所依些的外缘的境界，我们是没离开境，就是现前的生活当中的一切前景，这都是妄境，因着妄境升起妄心，我们这妄心就被我们这妄境把我们这心就转了。叫心被境转。如果我们学了佛了，听到这种道理，我们心能转境，心不被境转。是苦，苦有什么标准吗？苦是没有自性的。这个道理啊，可得要思维修，不是语言能达得到的。思维修，你不是苦吗？这是无量劫来的妄心所执着的。既然诸法无自性，苦法也没有自性啊。什么叫苦啊？相对升起，对着乐说的。就是说，咱们举个例子说，把你关起来，就像我吧，把你关起来，关你十年二十年，那很苦啊，没有自由了，关在小房子里。但是我发愿闭关，呵呵。反正也是那个小房子里啊，他自愿的，他不苦啊啊！他这个哎呀，我可难静了，想修道呢，那被人家关起，那就苦了。
英国，嗯，说现在社会上男女说不能交朋友，啊，男子到我们这儿连授受不亲。现在的青年人，现在的人，能限制到这个？什么法律限制不住？他给你冲破，他根本不管你法律，他要交。哎，现在我们这和尚跟比丘尼，你自愿的，你叫他他也不去啊，他交什么朋友？他交朋友说犯戒了，这个戒也是假的呀，也不是真的呀。从这个当中，你要思维一个自愿的没有逼迫性了，一个被动的逼迫你得这么做。如果你们看电视看电影，看那个国王，看那王子，好多人羡慕得不得了，他本身又如何呀？他感觉很苦啊。大家看过那个孙子出家正道哥们呀，出家哥啊，那他生到帝王家，哈，那好多人求之不得的，而他可不同，他又很苦，他说：“黄金白玉虽为贵啊，唯有袈裟披最难。”他要披袈裟是最难了，那他悟得了，他心里知道，说当我们诸位道友你要出家那个念头很强些时候，人家不收你，一次不收，两次不收，嗯，那你为什么自相坚定非出家不可？什么驱使你的？神力量驱使你的？啊，每好多道友经过到这儿来得劳动一年，要在家或者你爸爸你妈妈让你出外头，人在屋里坐着让你去搬砖运瓦干什么，那你才干，你才不干，你可闹翻天了。哎，现在不叫你，让大众小班去劳动，你高高兴兴去，什么道理？缘起诸法呀，这得缘起。心性是一，跟你所遇的境界环境的不同，客观的现实都靠你自愿的。有的是很慢的，有的是刹那的。清凉大师举着犹如两个人同走一双那个很窄的窄路，只能担心一个人，你挤是挤不过去的，你只能顺序而行，这就是缘。这个缘已经铸成这样的了，你必须得这样子，你怎么超越？路不可能超越。咱们学道学法，看着说着是超越，超越不了的呀。说大乘，说小乘，说超顿超直若，说你是无知啊。有知了，你知道无量劫的因果，无量劫的因果，无量的缘起，你就懂得了。懂得了，这是形容词了，形容词了，比如那水流，后头的水能超过前头去吗？前头引你，后头顺序，这前讲了，佛说法，有顿，有见，有缘。为什么？看你是什么机呀、啊？是对机说法的，因为你这个机成熟了，成熟的目的说你过去学过了，
比如说你在社会上读小学到中学到大学或者干什么，我说你出家了，你过去社会那个知识所学的，来学佛学学经学论，在世上头你已经经过了，那你就悟理，理能顿悟，世上必须得见出，得见出。不过你理性顿悟了，你再学识快速的，就以理成事，以理成事。因此懂得这个道理了，你在修行当中啊，你要一步一步走，学法当中一份一份的学，因为我们思维惯修绝不要离开，咱们学的是文字，听的是语言，更主要的是你的一语言，一是文字引发你要惯修，如果你过去有许习学过的，你现在能够顿悟，过去没学过的你还得渐渐修。就是我们华严的教义，理理随顿悟，事上不相，事须渐修，在事上你还是得一步一步走。善财童子给我表现很突出的，他说一个善知识一个善知识参，一个一个的修，一个一个的悟，一切法都入世。因此呢，华严教义也入世，也入世。比如说我们皈依三宝，皈依三宝，皈依是我们无所依，归向佛，归向法，归向僧，是依佛依法依僧，能依的是现在我，就是我们发心的受僧，所依的是佛法僧三宝。因为佛法僧三宝，他能启发你，启发你，启发你的成就，启发你脱离苦能得乐，这个乐是指着佛果，脱离苦难呢是指着你以前的这些个一些次第，次第。这次第什么苦呢？生老病死吗？这个你要是断了见思惑的二乘人没这个苦了，二人还有变异生死苦吗？那个大菩萨他有无明习气在吗？必须达到究竟佛果了。说我们能依的，我们现在发心能依的，没有自己的底性，你这个体呀、就是具足的跟佛无二无别的，能依所依是一性，什么性呢？佛性。能依的我们众生所依三宝，一性，那是我们本具的跟如来所成就的
这能医要达到所医境界，必须依法，依法。那法呢，就是次第了，就次第了。僧呢，是你自性的。佛跟法合合了，就是合合意，你达到了你所依的法即是佛，佛即是法，佛法三宝就是一体的。现在我们能依者不知道佛，不知啊，佛可知道我们，知道我们的过去，也知道我们的现在，知道我们过去的所种的善根业。应以什么法给你度你，就跟你说什么法。要等你成就了，能依的跟所依的你也成佛了，合为一体了。能依所依就没有了，就没有了。现在能依的虚妄，我们是能依，我们现在在虚妄，我们是妄法。三宝是真。我们因为我们不能自立，说依照佛而能立，有三宝加持力嘛。是妄依真。我们所有的祸业，一些灾难啊，因为皈依三宝了，方宝加持力，妄依真力，消灾免难。这我们皈依佛法僧，念天天念佛法僧三宝，就是三宝加持门。就是妄依真而立，但是妄依着真而立的时候，渐渐的忘尽了，忘尽了就是纯真的真了，没有妄了。所以为什么我们经常说你皈依三宝了，要念念不忘三宝，就念念反真，念念反真。把这一切虚妄的缘起诸法归于性空，归于性空。这就忘尽了，还原了。因着妄缘而升起的一切法，妄缘所升起的法不存在的，因为性体是空的，它都没有自性的，没有自性的，故无相知，互相不知道。是有，但是这个有呢，建立在什么上？建立非有上头，有即非有。懂得这个道理了，那么所依的佛法成三宝，这是四相三宝啊。现在的佛宝，我们讲这个经法经经宝，我们大众生的僧宝。这个是真的是假的？这个也不是真的，但是顺真不背真，而能达到真，它能够相知相成。由无知无成而能达到纯真，因为含真故有，含着真意建立的有。这个有非有，纯真才是有。对，这是
似有非有耳的有，这么个有，所以有三宝。有我们比丘尼、比丘僧、优婆塞、优婆夷，有四种弟子都有，都有。但是我们的真，以真的法界的心没显现，没显现是隐，但是我们求，求啊，我们这个心跟那个如来所证得的心是一个，一个，是一个。现在我们没显现，也隐，也隐。佛所示现的，来度化我们的一切法，来示现于化身，也非真，也是隐。等我们这个运载成功了，成啊，读大乘、读小乘都是乘着运载，以这佛法运载我们成功了，体相用，啊，我们现在的所以体相用，天天的转，转。像什么转呢？像我们所皈依的佛法僧三宝转，转成都是真了，这一切的妄法都消失了。道这种道理呀，要思维的修，思维修。现在我们这学习的到我们不是快慢的快度的时候了，是极慢度的时候。特别是光明觉、问明，感到了下品了，那个修行的时候，那就好了，那纯是事，纯是事。就是你该怎么做怎么做，你该怎么做怎么做，这样做呀顺真过，叫什么呢？叫静行。那个静行啊，是静心的，由行来静你的心，叫你发愿140个愿，完了到贤寿品，成就了，信心成就了。这一品就成就我们信心的，因为我们来这个学《华严经》的，不定期的了，也没什么快慢呢，也没什么要求我们，我们也不是说是佛学院，不是佛学院，我们不属于佛学院，我们这开大座的，四宗弟子都有，能学会一点儿。懂得一点就进度一点，而这样讲，那讲哪年去？哪年都可以。我们快点，快点没关系，我们打个欢喜，念到20天不就念完了？念完了有什么用啊？说是慢一点，学到一点算一点。为什么我这样说呢？明天我们又放假了。又是3天，对，月底嘛，就是断断续续。讲的时候，大家注意听；不讲的时候，大家注意思维。就是你这个心嘛，这个心的差别太大了，差别太大了，差别到什么程度？我们凡夫。到一些祝福，就这么大的差别。我们这儿有300-400人，对，现在可能就400来人了。这个咱们这讲，断断续续，马上我们有一些同学的要放假了，放假了，我们还是照样讲。那你回去了之后，你想到《华严经》告我怎么做的，我这是学。放假了，我到社会上去了，我是行，是吧？看着一切之上，入梦幻，假的，别贪着，
什么都不许贪念，不许贪着。好的我不需求，坏的我也不厌恶，好坏是都是假的，相对而立的。我们求真，世间好与坏都不是真，好能顺真，坏违背真，它背真理越背越远。好的呢，能够渐渐的随顺真理，渐渐就近了的。对，因为我们这现在科学发达，你回来还可以听录音，重新听一遍，照样跟在这儿坐这儿听，在外头听一样的，回来你开个电视听，拿收音机听还是一样的。嗯，对，心无分别。那注重一点啊，在这儿也不要生烦恼，出去了放假时间活动了也不要生烦恼，因为应何事哦，你先有个目的，哎呀假的何必认真呢，啊不要太认真了，但你善于运用哦，就善用其心呢，啊你会到外头去吃荤的，哎呀何必认真呢，什么都可以吃，这麻烦了，这就麻烦了啊，这个是不可以的，对，违背真理的不要做的，顺真的就要做。今天我们就讲这里吧。